啊，点到直线的距离啊。这个东西的证明，我们现在没有办法做。等到我教到向量的时候，我会证明给你看。但是这个工具实在太好用了，所以我们现在都要教同学怎么去把它记下来，怎么用它。那所谓的点到直线的距离是什么意思呢？来，这边有一条直线，好，我们画倾斜的直线，好，这一条直线的方程式，来，直线叫做 L， 它的方程式叫做 ax 加上 b 倍的 y， 再加上 c 等于0。好，这是一条直线，好，倾斜的直线，大部分的直线都是这样子，对不对？然后直线外如果有一个点，来，这个点呢，我们令它叫做 A 点好了。那这个 A 点的坐标，我们令它叫做 x0、y0。那我们先来介绍一下哦，同学，什么叫点到直线的距离哦？点到直线距离其实很简单，它指的是什么意思呢？你过这个 A 点，往这个 L 做一个垂直的线段，请听哦。这个垂直的线段的长度，我们就把它称为点到直线的距离。所以其实点到直线的距离指的是最短的这一段长度，好，最短的这个距离叫点到直线的距离。那这个距离哦，其实同学根据证明哦，它证明出来的结果会变成这样。来，我们来看一下哦，点到直线的距离，它有一个公式 ，distance AL。好，来这边。你把它写上去哦，以后我会经常使用这个符号哈。这个 d 来，同学代表什么？距离。我讲过啊 ，distance 代表距离。谁的距离呢？这个 A 点到直线 L 的距离，就是这一个黄色线段的长度，这个叫做点到直线的距离哦。那我们证明出来，它这个公式会长什么样子呢？来，请看这边，它这个公式会长这样。首先哦，它的分子的部分，来，同学会有一个绝对值。好，你跟着我写哈，它分子的部分会有一个绝对值。那这绝对值里面会有什么东西呢 ？ax0加上 b 倍的 y0， 再加上 c。来，我们写上去。来，那我解释一下哈。同学，点到直线的距离公式哦，它的分子来，它的分子是什么呢 ？ax0加 by0加 c 取绝对值。这个 ax0加 by0加 c， 它的意思是什么？你有没有注意到？它就是把这个 A 点的坐标，把它带入这一条直线，对不对？把点带入方程式取绝对值。那为什么要取绝对值？其实它确定，心里很清楚，因为距离不会有负的。如果今天这个 A 点在直线上，那点到直线的距离就是0，这没什么好讲的。可是当这个 A 点不在直线上的时候，这个 A 点可能在直线的右侧或者在直线的左侧。我们线性规划有教过嘛，对不对？当你这个点在直线的右边跟左边，你带进去这条直线的时候，这个东西可能是正的，也有可能是负的，这平面分割的原理。可是距离不会有负的，所以我们后面要加一个什么东西？要加一个绝对值。所以它的分子就是点带入方程式取绝对值。OK， 那分母来，分母是什么呢？分母有一个根号，根号里面是什么东西呢？是 a 的平方再加 b 的平方。好，这个是点到直线的公式哦。那这个 a 平方加 b 平方开根号，同学，这个我怎么记？你知道吗？这个叫系数平方和开根号。谁的系数？同学，这一条直线 x 跟 y 的系数。除以系数平方和开根号，这个叫点到直线的距离公式。那以前我念高中的时候，我是这样记的。来，这个东西其实有个口诀啊，也不是口诀，就是以前我高中就这样记。来，点带入方程式，点带入，好，把点带入方程式取绝对值，然后除以什么东西呢？除以系数平方和开根号。来，分母是系数平方和。OK， 来，请把这个东西写在笔记本上哈。这是一个非常实用的工具哦。
然后我跟同学讲，这个东西的证明你要会，你早晚有一定要把这个证明学起来。哦，这证明很重要，这证明要会。那我们这边直接举一个简单的例子哦，来让同学试试看哦，点到直线的距离你会不会用？啊？会，我会证明这个东西给你看。不过我们等到向量再来证，我们现在先不要证。好，这里有一条直线，这条直线哈、叫做3x 减掉4倍的 y 加上5等于这一条直线，然后直线外有一个点，我们立它叫做 A 点。A 点的坐标如果叫做31，那我现在让同学来试试看哦。请问这个 A 点到这个直线来的这个垂直线段的长度，点到直线的距离是多少？同学带公式而已，这很简单。对，这次去避雨，我发现我们班真是人才辈出。游览车上，你要让蔡梦雨唱歌，我想说，我好好听哦。哪一批要出唱片刷，真的，他唱歌好好听，真的很厉害。老师你也会唱，老师也会唱啊，我会唱啊，你都不唱哦。稍微。你什么歌都装不会唱，真的是。真的啊，听完孟母唱之后，我就不敢唱。来，点到直线的距离啊，来，同学你看那边，点到直线的距离就是把点带入方程式取绝对值。来看我，来3带进去，3乘3，我第一次带着你做哈。点带入方程式，减掉4乘以1，再加上5，这样可以吗？点带入方程式取绝对值，然后除以系数平方和开根号。系数平方和同学你当然知道嘛，是指的是 xy 的系数，3的平方，再加上来-4的平方，对不对？所以这算出来应该是个漂亮的数字哦，这我设计过的。这个分母是谁？分母是5，然后分子呢，9加5 14减4，所以这边40。所以同学这个答案是多少？这个答案是2。好，点到直线的距离，这样子 OK 吗？好，那当然，同学说老师，你现在讲这个点到直线的距离，跟我们现在学的这个圆跟直线的关系，怎么去做结合呢？为什么你要在现在去讲这个东西？这个东西其实在课本现在是没有教的，它是在后面的单元才讲到。请同学翻开你的课本，来翻到第几页？127页。来，同学你翻开课本127。我接下来用课本的题目哦。好，我们来讲一下这个观念。127页，请同学看到下面的随堂练习。这个要抄在笔记本上哦。好，来，请翻到课本127随堂练习。这个随堂练习，我们给它一个赞就好。这个随堂练习，我们现在一起来看哦，同学一起看。他说给你一个圆，方程式给你一条直线，问你这个直线跟圆有没有相交？如果有相交，求出它们的交点。首先哦，他先问你圆跟直线的关系，对不对？那我们在之前的单元里，我们在之前的课程里面哦，我们怎么去教同学这个东西呢？然后先把这个题目抄一下哦。它有一个圆，它的方程式来我写一下 ，s 加1的平方。加上 y 的平方，来等于多少？等于8。好，然后它有一个直线哈，来直线是谁？我看一下，直线什么？叫做 s 加 y 等于3。好，同学，之前我们要判断圆跟直线的关系，我们怎么做？解联立嘛，对不对？我们用代入消去法，令 y 等于3减的 s 再进去，对不对？好，去解联立。去看看那个2次方程式有没有解，对不对？我们是不是透过解联立的方式？可是现在他问你说，圆跟直线的关系到底是什么？其实我们这时候可以有一个很简单的想法哈。来，同学你在旁边画一个小小的。来，画个小小的圆过来哈。
圆跟直线的关系哦，同学，这个叫做什么？相切。如果是相切的话，同学问你，圆心到直线的距离刚好会等于这个圆的半径，这大家都知道。那如果今天这个圆跟直线这个叫做相割，那代表说圆心到直线的距离，这段长度点到直线的距离一定比半径来的小，对不对？这大家也都知道。那如果今天这一条直线跟圆完全没有任何的交点，那么你用圆心到直线的距离肯定比半径来的长。所以你透过点到直线的距离，事实上是可以判断圆跟直线的关系，了解吗？那当然这个圆哦，来同学，它的圆心来我们写一下哦，它的圆心，我们令它叫做 O 好了，圆心的坐标叫做负1。好，它的半径是谁？它的半径叫做2根号2。好，这没有问题吧？对吧？啊，就半径是2根号2。那我们现在来算哦，来切。我们现在可以来算点到直线的距离。来，同学，你要不要算算看？圆心到直线的距离是多少？你带这个公式，你算一下。算点到直线的距离，这不会很难吗？真的就带进去而已啊。把点带入方程式取绝对值，除以系数平方和开根号。点就是圆心负1 0哈，带进这个直线来，带进去是负1，加上0，然后这个3移过来，减掉3，对不对？除以系数平方和开根号，系数平方和来这边是1的平方加1的平方，所以这个算出来，我看一下哦，这个变成2，哦，对不起，这里是根号2，那上面是谁？上面是4，哦，所以这算出来是多少呢？这算出来是2倍的根号2。那同学你看哦，圆心到直线的距离等于2根号2，同学刚好跟这个圆的半径怎么样？一样长。那代表同学，这个圆跟直线的关系是什么？相切，是不是相切？所以如果你只是单纯要去判断圆跟直线的关系，同学这个方法是不是很好用？没有错哦，非常好用，对不对？可是今天这个题目，同学你仔细看哦。他问你说是否相交，有相交，它是属于相切的情况。如果相交的话，求出它们的交点。那要求交点，它今天就是要求这个切点的坐标。我们令这个切点的坐标叫做 P(S_Y)。同学，这个切点的坐标怎么求？我看就那个代入下去吧，我们就带进去。好，我们来算一下这个切点的坐标。这不会很难。来 ，y 等于多少？3减 x。仔细听哦，这个是基本公号。来代入圆的方程式 ，s 加1的平方，再加 y 的平方等于8。好，就真的带进去解比例就好。好，那带进去的话，咱们来看一下。这个带进去变成，没关系，我帮忙写 ，s 加1的平方，再加上 y 等于3减 x， 所以这边变3减 x 的平方等于8，对不对？好，就带进去解而已嘛。展开之后，我们来观察一下，这边会有2倍的 x 平方，加2个 x 减6个 x， 所以减掉4倍的 x。9加1 10，移过来，所以变成加多少？加2等于1。还有，我已经快要把它写出来了，对不对？好，那两边同时再除以2，再除以2变成 s 平方减2x 加上1等于0。当然做到这边，同学非常清楚哦 ，s 平方减2加1等于0，同学这个分解出来会变成 x 怎么样？减1的平方啊，对不对？记不记得？那当然它一定是重根啊，因为它今天都跟你讲是相切的，对不对？你用圆心到直线的距离等于半径，你就已经知道它们关系是相切，所以你解这个 x 解出来，当然是重根，所以你的 x 解出来等于多少？等于1嘛。那你的 y， 你把它带回去 ，y 等于3减 x， 所以 y 就等于多少？2。所以同学，你的这个切点的坐标是不是就找到了？这个切点的坐标就是谁？就是1、2。
是不是安尼？可以吗？挺容易的是吧？很简单啊。我们看完这一题哦，我们再来看下一题随堂练习。你翻到129页。来，课本翻到129。来，这随堂练习，同学我们给他几个赞，给他2个赞。好，这个都是很基本哦，基本功。好，请听，这个是基本功。他说，就实数 n 的范围，讨论一条直线跟圆的相交情形。好，这个圆我把它写一下。这个圆哦，长什么样子嘞 ？x 平方加 y 的平方等于1。OK， 这是一个单位圆哈，圆心在原点，半径是1。然后有一条直线，来直线 L， 我也写一下。直线叫做 y 等于 mx 加2，我们不妨把它写成 mx 减 y 加2等于，这样可以吗？老师定。好。其实这个也是一切，知道我们在讲什么，可以自己做。话说我之前问你们，有没有多的那个物理的讲义？有吗？可以借我看。你可以跟别班借。别班借了，为什么别班会？我可以借你。真的吗？那你自己不用看吗？还没考，怎么会看？还没考。好，这个圆啊，圆心是0，半径是1，对不对？同学，讨论圆跟直线的关系很简单，做什么事情你知道吗？圆心哦，这个圆心我们给它一个代号好了，叫做 C 还是叫 O 都可以，这没有关系。我们来讨论圆心到直线的距离。来，同学，我们这边在分析的问题你很清楚哦。我们来分析圆心到直线的距离。来，把点带入方程式取绝对值。同学，这个东西你越来越熟哦。点带入方程式取绝对值，分值变成多少？2的绝对值，对不对？00带进去嘛，这2个都没有。除以系数平方和开根号。好，系数平方和 n 的平方加上负1的平方。OK， 所以这个点到直线的距离这个算出来会变成根号的 n 平方加1分之多少？分之2。这个代表圆心到这条直线的距离。那你今天如果要去思考这个问题来，同学，我们要来讨论第一种情况，这个圆跟直线可能是什么关系？可能是相邻。他要你去讨论，对不对？讨论嘛，所以讨论我们就分成3种情况。第一种情况，圆跟直线可能相邻，可以吗？那如果是相邻，同学，那你刚刚很清楚，圆跟直线如果是相邻的话，那代表圆心到直线的距离一定会比半径来的怎么样？来的大，所以根号的 n 平方加1分之多少？分之2，肯定会大于这个圆的什么东西？半径，是不是这样？这样可以接受吗？然后去解这个 n 的范围。那解这个 n 的范围，这对同学来讲是小菜一碟。好，来，同学你仔细看哦。首先，我们是不是可以把分母的这个根号把它乘过来？可不可以？可以，因为根号是正的，所以你乘过来不等号的方向不会改变。如果今天它没有这个根号，它是一个随便的一个式子，你能不能随便把它乘过来？不行，因为你没有办法判断它的正负，你随便乘过来 m 的范围算出来可能会有状况。但是这个部分肯定是正的，所以我们把它乘过来是没有问题的。2会大于根号的，好 ，n 平方加1，好，这没有问题。那乘过来之后，因为这2个都是正数哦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可以再做一个什么动作？两边再把它平方，好，
这样可以吗？所以两边再平方，它会变成4大于 n 平方加1，没问题吗？好，所以从这里你就发现哦，来下一个步骤，你的 n 平方应该会怎么样？应该会小于3。OK，n 平方小于3，同学，那你心里很清楚，你的 n 的范围在哪里？在正负根号3之间嘛。你的 n 是不是大于负根号3，小于根号3？好，来，同学，当相邻的时候，你的 n 是不是在正负根号3之间？很简单吗？就这样，就这种情相邻。好，同学，那第二种情况，那我问你，如果相切呢？来，请问同学，相切那代表 n 怎么样？同学，相切的时候代表说，圆心到直线的距离会刚好怎么样？等于半径，所以是会等于1。所以相切代表 n 等于多少？等于正负根号3，等于正根号3或者负根号3。这个时候是不是相切？很简单嘛。来，最后来第三种情况，如果是相割。相割就代表交于2点，那既然是相割，那就代表说，同学，圆心到直线的距离一定会比半径来的小，所以这个大于1要改成小于1。那当然，同学你知道，如果大于1算出来的范围是在正负根号3之间，那小于1算出来的范围就会怎么样？比根号3大，或者比负根号3怎么样？小嘛。所以这个时候你的 n 是不是就会大于根号3，或者 n 会小于多少？根号3，这样了解吗？同学，这个都是基本功哦，非常基本的东西，这样会吗？好，129页随堂练习，好，请把它写上去。这没有问题。我看一下。来，同学，你翻到，你有在习作吗？把习作打开好不好？看习作吗？我把习作拿出来，可以拿。都行，那没有办法。好，现在我写。我在习作，习作多看。没有带哦，那个没有带习作的。习作还是自己。习作写。啊，习作没有带。这样的。看一下。如果不要写习作，那还能写什么？不要写习作。你有没有印那个啊？考你，考你，不要再考你了。对了，不要再考这2篇接下来就印考你。乖乖，你把课本打开，来，你把课本打开，你翻开到第135页。好，习作要带哦，平常要带习作哦。来，课本翻开135。我们课堂上给同学一点点时间哦，来，我们来练习一个题目，135页，同学习题的第7题，来，你做做看好不好？习题的第7题，这个第7题我给你一点时间哦，来，你现在做。他问你直线跟圆是不是有相交？有没有交点？如果有，把交点找出来，然后是够基本的。其实这种题目做法有2种，一种是直接用代入消去法去解方程式，看这个方程式有了解，这比较直接。另外一种是他先判断圆心到直线的距离，来跟半径做比较，好，然后再去做处理。好，这个你这一题你做做看，我们给你2分钟，好，来试着写写看。135页习题的第7题。
我儿子上的影片全部都拍完了，然后期末考所以你要注意哦。我讲过，期末考是我出的，我一定课本习作这些我一定都会出，好，基本题我一定会出。凡是课本习作的题目哦，都被我归类为基本题了。这些基本题大概至少会占60-70分，所以你这些东西哦回去要很扎实的把它写好，到时候考出来你不能说老师这个怎么样？没有。好，这个都被我归类为基本题。大概我的考卷大概有60-70分会是课本跟习作题。好，所以这些一定要做会，而且要做得很熟。有没有做完？同学，这个圆跟直线是什么关系？相交于相异两点，对不对？这两点的坐标有求出来吗？一个点是谁？3负2，另外一个点是谁？1、4。这样可不可以？好，可以哈，这一题没问题。如果没有问题，来，同学，接下来我们来回到我们的笔记，请把这个标题写上去。来，接下来我们来讲一个很重要的东西，叫做圆的切线。回到你的笔记哦。圆的切线，同学给他5个赞。这个东西我跟你讲，这必考，这期末考没有考，我随便你。圆这个单元切线一定考，100%一定考。好，那圆的切线哦。同学，仔细听哦。圆的切线，它的基本款来以下这两个。来，同学你跟着写，嘿。给你一个圆的方程式，再给你一个点，然后如果问你说，通过这个点跟圆相切的直线方程式，叫做圆的切线。当然这个点，同学你仔细看哦，这个点可能在圆上，可能在圆外。同学我问你，这个点有没有可能在圆的里面？绝对不可能。点在圆的里面，你怎么过这个点，画出一条直线跟圆相切？这是不可能的，除非那个题目刻意要表你，不然的话，基本上他给的点通常不会在圆的里面。那同学你很清楚，如果今天他给的点是在圆上的点，好，同学那我问你哦，画这个点跟圆相切的直线有几条？1条而已。来，你把它画出来，这样子。这个 P 点就是你的切点，所以来同学这边写哈，如果他给你圆上1点的话，你的切线有几条？就只有1条，1条切线。好，来同学，那接下来哦。如果他给你的点是圆外的一个点，圆外面的一个点，同学，那我问你，这很简单，过圆外的一个点做圆的切线，同学可以做几条？一定是2条，肯定是2条。对，来这边画出2条切线，1条是这样，1条是这样，所以来过圆外的一个点可以做圆的2条切线。所以有一些参考书啦，或者有一些老师，他就会先建议我们的同学，就是说，这个时候你应该要先做什么事情呢？你应该要先检查那个点到底在圆上还是在圆外，对不对？检查点有没有在圆上，这很简单，你就把这个点怎么样带进去不就得了吗？对不对？如果点在圆上，那当然就只有1条切线；点在圆外就2条切线嘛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那我们现在来讲一个东西哦，我们来看底下的第一个题型，来，题型1。如果我们现在已知圆上1点，好，这是第一种题型哈。如果告诉你，我现在已知圆上的一个定点的坐标，怎么求这一条切线的方程式？来，画圆小圆规，在哪里？在这里。来，你画一个圆出来。
细啊。你拿旧的。我觉得这是必的，还不错。唯一一个我觉得不太 OK 的点就是，我们去出那个什么东升青樱花哥的那一天，那个晚餐竟然是那个，哇，那个晚餐吃的有点。我只觉得中兴大学。哦，还有我觉得蛮瞎的是为什么要跑到云林那边？然后再往跑。没有啊，的确很好睡，的确。他中兴大学让我5年了。这应该是让人睡觉，很不错。让晚上有精神去睡哦。中兴大学那个点实在是太难了，到底在干嘛？所以他真的是什么？像全台湾除了台青交，然后我觉得太扯了。中兴大学让我睡觉很不错啊。我睡了30分钟吧。我怎么讲话？你说我怎样？你在车上不讲话？我在避雨的时候，总要有个人保持理性吧？我在避雨好理性。下班的时候脸超臭。我哪有脸超臭？不要乱讲。来看这边 ，Hello， 来，张你看这边啊，这里。这个我这样讲哦，我们从这个小问题出发嘛，你仔细听哦。现在教育部规定老师课堂用什么教，你仔细听。他说，如果你资源上一个点，它这是一个圆，这是它的圆心，它的半径是根号5，然后你资源上一个点叫41。同学，请问这条切线方程式怎么算呢？其实很简单，他说我们的学生只要用国中的观念就好。首先来，同学国中什么观念？同学，我问你啊。这个圆心到切点的连线跟这个切线一定什么关系？一定垂直。来，你看这边一定垂直。那两条直线垂直，我们在前一个单元有教过，两条直线如果垂直的话，斜率相乘一定等于多少？-1。那请问这个 AP 直线的斜率你会不会算？你一定要会算。那请问这个切线的斜率你可不可以知道？可以，因为它们斜率相乘等于-1。那如果你今天知道它的斜率，然后你又知道它通过这个 P 点有斜率有定点，用底斜式，这一题就结束了。他要求老师必须这么教，你听懂吗？同学，这个用国中的概念就可以。所以这个题目，同学要怎么做好？来，我们solution，我们的标准做法，一般来讲是这样。要怎么写？来，我们用这个观念 ，AB 线段的斜率，好，我们把它写一下。其实同学都知道我在写什么，但是我们还是把笔记写清楚。AP 的斜率乘上 L 的斜率，不写得这么清楚。笔记嘛，我们把它写清楚一点，等于-1。因为这个垂直据说是国中的几何有教，所以这个大家会。好，那我们来算一下 AP 的斜率是多少？好，同学给2点算斜率，这应该没有问题。纵轴差比横轴差。1减-1，1减掉-1，以上横轴差来4减多少？4减3，所以这一条直线来它的斜率是多少？斜率是2，所以这个时候你就可以很清楚的判断出来，我们的 L 这个切线的斜率应该是多少？负的1/2，对不对？斜率就负的1/2嘛，对吧？可以哈，那斜率是负的1/2，同学他要通过41这个点，换句话讲，来，我们这一条切线的方程式，来，同学顶斜式会不会写 y 减就等于多少？负的1/2，再乘上 s 怎么样 ？s 减4。好，题目如果没有特别要求，你写这个答案，我想就 OK 了，可以吗？好，你如果要整理嘛，如果今天你要整理的话，那我们可能就，来我整理一下好了哈。如果你不习惯看这种答案，我们乘2倍，2y 减2会等于负 x 再加4，对不对？然后把它移项之后，我们就可以得到这一题的答案。
来这个切线哈，就等于 s 加2倍的 y 再减6，哦，不是很棒吗？对不对？好。这样可以。第二步规定哦，现在用这种教法。那这个东西哦，它其实有另外一种速解法，它有另外一种速解法。那个速解法，我想想看，要现在讲。没关系，那个速解法我们之后有机会哦再来讲。那同学，我必须跟你说，你仔细听哦。同学，我们课堂上教的是比较基本、比较正规的方法，这个方法也不会很难，你要先学会这个方法。有一些速解法，你也可以学，可能补习班有教，或者参考书有写，你也可以学下来。可是你在学的过程里面，最好是知道它的原理，再去使用它会比较好。如果你不知道原理，你去用它可能有点麻烦，可能会乱用。好，那我们今天早上，我看我们就暂时先谈到这里。好，来，接下来我。